台湾 YouTuber 黄氏兄弟暌违两年再度开唱，吸引超过1200位粉丝到场支持，两兄弟的宠粉实力真的很可以呀、啊！我上课不专心不在意，是因为偷偷看你，恶作剧是故意在走廊对你甜蜜，你说的爱情魔鬼不在课桌椅，希望有一天你会不小心注意，校园里纸飞机是青春者的流行，放学准备一些礼物给你们，大家先不要就是乱找，就是什么东西礼物嘛。如果大家就是你知道吗，气氛到达一定程度的时候，我相信这个东西是可以露出来，让气氛再创高点这样子。你看了我一下，我们等一下讨论一下，我们等一下讨论一下身材的部分，我相信他我自己帮他打个95分。对，很矜持啊，很矜持。对，我的话就我精进的地方是我的歌喉，可能这个地方就明年继续加油。预计可能是在明年的时候，就是拍自己的全创作的微电影。这两位当主角，应该没有我的部分啦，对，负责唱歌就好了。对，专辑我的部分，专辑没有你，那微电影有你这样子，但没有要解散，就是因为演戏带着你脱了皮有点累。那是因为他有去上课，特别去上戏剧课程。歌唱的部分，你会觉得他是脱油瓶？当然没有啦。OK 啊，他也有在上歌唱课，他真的很认真。就我们其实上蛮多课程的。他两兄弟互是真的太可爱啦，不过千万不要单飞哦。他没有要解散。